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是罗文哲。再看到美国跟以色列的情况啊，现在美国撑腰，以色列是不是变成一个反效果？因为国际法院呢是强硬回击了，怎么说呢？力挺以色列哦，美国的众议院的议长呢要邀请所谓的纳坦雅胡来到国会演讲。以巴战争呢持续当季了，但现在呢，美国的共和党强声宣布要以色列的总理纳坦雅胡呢即将在美国的国会来做演讲的情况。但是呢，与此同时啊，加塞的战火持续燃烧，烧了231天，国际法院呢下令以色列立即停止攻击拉法。到5月24号呢，以巴战火已经烧了231天了。国际法院现在以13-2做出裁决，正式命令以色列立即停止在加萨走廊的拉法军事攻击，而且当地的人道局势呢已经呈现灾难的一个情况了，并且开放物资进入，而且允许调查人员进入拉法。以色列呢需在1个月内提出所谓的执行报告。国际法院现在下令停止攻击拉法。那纳坦雅胡呢博士说，南非种族灭绝的指控哦，纳坦雅胡怎么说呢？他说，他驳斥啊，南非有关以色列进行所谓的种族灭绝的指控不实，而且令人愤怒。国际法院呢无权阻止他们保护平民，而且呢更驳斥军事行动会导致所谓的种族灭绝的指控。再来看到现在变成国际孤立纳坦雅胡，那会引起纳坦雅胡的逆反心态呢？停止对拉法式的攻击，沙特阿拉伯等国呢欢迎国际法院的决定。沙特阿拉伯呢跟其他这个区域的其他国家，国际法院呢周五决定，土耳其敦促联合国安理会尽自己的一份力量，迫使以色列执行该项决议。那包括了现在不顾国际法院的判决，以色列的军队呢持续猛攻，而且还空袭拉法，在国际法院颁布了临时措施，要求以色列停止在拉法的军事行动后不久，以色列战机，对拉法展开了猛烈空袭。那加萨呢现在以色列毁灭性的空袭已经酿出了26死，以方呢说准备好新一轮的轮休战来进行谈判。那在加萨走廊的加巴利亚呢跟拉法呢也发生了激烈巷战，纳坦雅胡表示，战争内阁呢已经要求所谓的谈判代表团继续磋商，让人质释获。但持续燃烧的包括其他国家的态度有没有改变呢？现在看到德国部分，德国呢他说他会执行国际法院逮捕纳坦雅胡的令。那以色列说这太离谱了。德国怎么说？他说一旦国际刑事法院下逮捕令，他就会协助来执行。那以色列驻德国大使呢就反驳说，这个真的是太离谱了。如果我们一旦自卫或是被束缚，以色列呢就有权自卫，公开的声明就会失去它的可信度。那纳坦雅胡的发言人怎么说？他说世界上有许多人都需要检查一下自己的道德罗盘，并且站在历史正确的这一面。但是现在不止德国，法国的态度大家也非常受到关注。法国表态支持，而且他说应该要尊重国际法院的独立性，不可放任有罪不罚的情况。我们来看到法国，他说他支持国际刑事法院的独立性，而且也支持所谓的打击有罪不罚的情况。法国也警告以色列必须遵守所谓的国际人道的主义法，尤其在加萨走廊的平民伤亡已经让人家无法接受，对于人道协助呢也应该有所拦阻。瑞士也说完全支持国际刑事法院。那谁在不甩国际刑事法院呢？现在美国好像是不甩国际刑事法院，拜登说不会帮 ICC 逮捕纳坦雅胡。拜登怎么说？我们认为以色列的所有所作所为跟哈马斯并不相同，他们并不承认 ICC 行使的管辖权的方式就是这么简单。至于呢，现在纽约时报呢追问拜登有关纳坦雅胡的逮捕令时，拜登居然动怒了。我们来看看这段画面。Thank you, Mr. President. Two questions, if I may, on no one. I'm going to contain them and on Israel. Does the United one States one question? I'll answer your question. Okay. The United States has any evidence at all that would substantiate the ICC prosecutors' specific allegations against Israeli leaders? It's known on ICC. You guys never keep the deal, but that's okay.We've made our position clear on the ICC. We don't recognize the jurisdiction of the ICC the way it's being exercised.
记者说他有两个问题，但是拜登说你只有一个问题，而且你这样不守规矩。他也说啊，我们已经表明了在国际法院上的立场问题。话回来请教亮，这个兵哥，兵哥你怎么看这个？现在美国撑腰以色列是不是变成一个反效果？我觉得美国在这件事情上的处置越走越离谱，而且把自己陷入了更尴尬的处境当中。我们都知道美国一定支持以色列，这个是不用讲，大家都晓得。美国已经在各种层面去援助以色列，可是对这种国际上的公愤，照理来说美国应该要低调。你顶多就是拜登讲说我们不承认国际法院对我们有管辖权，这样就好了。是因为美国向来是不承认这个东西的。所以你就用这种低调方式回应就好。结果你们现在居然要把纳坦雅胡到美国国会去演讲，这么高调？这个是在国际法院通气的人，然后欧洲现在越来越多的国家已经认同他正在进行种族屠杀。是，结果你把这样的一个被国际公认的种族屠杀的凶手，一个嫌疑犯，一个通气犯，让他到美国国会演讲，这个摆明的就是跟全世界对着干，基本上就是这件事嘛。是，所以美国自认为自己是自由世界的领袖，结果呢，在做一个包庇，你包庇纵容种族屠杀也就算了，现在还把种族屠杀的通缉犯就要到美国国会演讲，那请问一下，美国以后还怎么去跟人家讲你什么自由、民主、人权、价值？你都不用说了嘛，因为没有人会相信的嘛。然后讲这次越来越多的国家，像这几天爱尔兰、西班牙啊，这些国家开始承认了巴勒斯坦国的国家地位。是，然后呢，现在瑞士、德国、法国一个一个表态，说国际法院如果真的发了通那个逮捕令，我们就来逮你。纳坦雅胡只要出现，我就逮捕你。这个都是在表明一种态度，因为大家都知道，其实国际法院的命令很少有人执行的，你知道，很多国家都不甩这件事。可是这些国家为什么要做这些表态？纳坦雅胡也不会去这些国家。对，那为什么要做这些表态？其实就是在告诉美国，你该赶快阻止纳坦雅胡的不人道行径。然后结果美国不但不阻止，还堂而皇之的邀请纳坦雅胡。那请问一下，美国这样做是对的吗？我知道拜登现在因为11月要选举，他压力很大，他不能得罪犹太金主。可是问题是，你美国这么高调的去帮助以色列，去跟公然跟国际对抗，这样子对拜登的选情真的会有加分吗？我觉得纳坦雅胡到美国，搞不好是另外一个学生运动的开始哦，非常有可能。你觉得那些学生会在校园抗议？纳坦雅胡人都到了美国，这些学生不会去抗议吗？所以我真的觉得拜登做了一个非常愚蠢而且错误的决定。是，我觉得现在还有时间，拜登你应该改一改。不过我认为拜登是不会蹦。是，请教吕舰长。基本上来讲啊，我们所看到的这个国际刑事法院，它是因为大家签署了罗马规约啊，那所组成的。那罗马规约里面规定啊，国际刑事法院它可以接受的，具有管辖权的，一共也只有四个罪。哪四个罪呢？也就是灭绝种族、危害人类、战争罪以及侵略罪。可是我们现在看到纳坦雅胡啊，他一次就满足两个。他一次就满足说危害人类罪以及战争罪的部分啊。是。那在这两个罪里面呢，我们这样来看啊，如果以危害人类罪来看的话，他一共有表列12项。那我们可以看到谋杀、灭绝、驱逐出境或强行迁移人民，不是吗？不就是这样吗？我们现在看到在加萨走廊不就是这样吗？把加萨走廊北部的移到南部，从南部的又说要赶到那个靠海一侧，那这不是一直都在强迫人员迁移吗？而且你不断的，你就是对你都说，反正你只要看到人，你都说他是哈马斯，那这不是就是灭绝跟谋杀吗？那这就是我们讲危害人类罪的部分。那至于战争罪，第一个故意杀害，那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就是故意杀害。那当然，现在大家可以不执行啊。那之前还记得我们在2022年的时候有讨论，是不是俄罗斯他对于乌克兰也有类似的行为？的确是，那个时候我正在上国际法的课，我有问过我的国际法老师。那如果大家都不执行的话，他说我那个会造成什么样呢？我的老师说，那就是你国家人格的毁坏。什么叫做国家人格的毁坏？还记得吗？当时俄罗斯派代表在联合国演讲的时候，所有的外交官全部起立离开，
那个就是你的国家人格的毁坏。是，现在我们所看到的，如果继续下去，然后而且我们之前看到说，在联合国大会投票啊，其实143票同意，99票反对，25票弃权通过，认定巴勒斯坦符合联合国宪章，这个也就是对于美国跟以色列最大的驳斥，也就是我拿你们没办法。可是呢，我们每一个国家陆陆续续的都慢慢承认巴勒斯坦，虽然他现在划不出领土，虽然他对于这现在的某些土地被以色列霸占，然后他没有办法解决，但是大家已经承认他的国际人格，这个才是对于美国跟以色列最大的打击。我们要注意一件事情，第一次、第二次世界大战怎么发生的？也就是当时的国联，它已经没有效能了，在这个国际那个舞台上面的有关于这些强权国家的制衡，它已经缺乏力量。还记得吗？今年年初的时候，英国的国防部长说现在是战前时代，然后没过几个月，波兰的总理也追认这件事，现在是战前时代。为什么？因为美国跟以色列正在破坏国际秩序。是，请听到李教授。对，因为以哈冲突到现在啊，大概有两条战场，一条是就是在地面上的，在加萨走廊，那第二条就是国际舆论啊，外交战跟国际法相关的一些议题。那这个议题呢，其实在过去一两个月有非常多的一些新的进展，我觉得是给以色列跟美国很大的一个道德的压力。那第一点就是像刚才已经有提到，部分的国家，比如说像贝里斯、哥伦比亚、玻利维亚，他们已经明白说跟以色列断交。像哥伦比亚说，我直接要设这个巴勒斯坦的大使馆，这第一个。第二个在外交上，挪威、爱尔兰、西班牙是在5月22号公开说我们承认巴勒斯坦这个地位。就是在双边，那多边就像刚才舰长所提到哈，这个因为是一开始在4月份的时候在安理会有讨论提案，就是巴勒斯坦的这个会员国地位，联合国，但我们知道是一票否决，美国、那英国跟好像是瑞士是祭出弃权，那是其他的12国是赞成，但是这个议题会送到大会做进一步讨论，大会结果就像刚才舰长所说，大概有143票赞成，9票反对，25票弃权，他们是怎么说？希望安理会重新考虑，因为联合国的会员国的地位，第一步的关键是安理会的推荐，但是过不了。但是即便如此，在大会里面140几票的支持，还是显示出这是个国际舆论的温度计，很明显。那第三个还是我们要区分一下，一个是国际刑事法院 ICC， 一个是这次的 ICJ 是联合国的国际法院。那 ICC 是很明白，5月20号检察官是以涉嫌战争罪跟违反人类罪，他其实起诉大概5个人，以色列是包括内塔尼亚胡总理、国防部长格兰，还有哈马斯的3位领导者，我觉得还算是一定程度的公允，那就是逮捕令了。那逮捕令很特别的、令人意外的地方是，西欧大国刚刚已经讲到，法德基本上是尊重，好，就是配合。那还有一个地方就是从去年年底开始，南非向国际法院，那是 ICJ 是联合国的国际法院。以色列违反这个种族灭绝罪，希望 ICJ 出来主持正义。那 ICJ 的这个决定哈，是1月、3月、4月跟这一次都有。那基本上最重要的是1月份要求以色列采取6个临时措施。这6个临时措施，它并不是马上判定以色列犯了所谓的种族灭绝，1948年的种族灭绝公约。他说你要防止它，避免它，要约制 IDF， 要想办法提供人道主义的援助，要在1个月之内提供报告，但基本上以色列不会理会。那3月份有做一次，那最近这一次是前几天，他是经过了听证之后做的决定，基本上是锁定在拉法，也要求以色列要提出报告，但基本上以色列的回应是非常的强悍的。是，那所以，但是我们也知道，像是 ICJ 或是 ICC， 即便他有些判决或是他有些认定，
但是还是要靠执行。那执行其实是要靠各国的配合。所以目前来说，这些从刚讲多边到双边国际间的一些决定，我觉得不会有很立即明显的这种影响，但是会伤害到比较是以色列自己的一个国际上的威信跟他的道德的正当性。那拜登我觉得他是处于比较困难的局面了，因为真的是他也在选举当中非常的复杂。是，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讨论。